师玉英。那我们现在要来贴我在学校写的春联。春联哦，你写的？对啊。哇。我的右手是平安二字值千金，左手是和顺一门有百福。那现在就来贴一下吧。除夕贴春。平安二字值千金，耶！下面记得订阅，我每天晚上6点都会出现，陪大家，下次见，拜。